哟，这么多小家伙，一个接一个的。现在他们属于幼年虎，年龄还比较小，但是他们也是精力最充沛的，一个赛一个的淘气。这只除外，怎么出来就趴着呢？你得跟他互动，让他动起来。虽然也没有什么用，但是起码也算个运动量。来看看我们家最爱干净的小老虎，天天洗他的大美腿。要不说你招人喜欢呢，这没事还喜欢洗脚，那不得吃一嘴土啊！说实话，其实小老虎的脚挺臭的，说他脚臭，还跟我撒上娇了。隔壁的叔叔来给你们放水洗澡了，要不这大夏天该给热坏了。看来你们都很喜欢洗澡啊，小家伙们开心了。夏天的时候玩水，又有哪只虎能拒绝的了呢？他俩还玩上了，果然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友谊。